好，各位学员，那么这节课呢，我们来讲解到了那么 CDR 软件的另外一个工具。那么是什么呢？就是说在 CDR 软件当中的话，有一个特别的东西，就是说给我们的图形增加一些这个灵感，或者一些这个神韵的。那么这个东西的话就叫做色彩。那么可能对于我们人的一些肉眼其实色彩的话是最有这个视觉冲击力的一个东西了啊。不同的颜色所代表的含义的话也会有所不同。那么色彩运用的话是否合理，那么是判断一件作品是否成功的关键所在的。那么今天我们先来认识到这个颜色。在 CDR 软件参照当中的话，我们可以使用调色板编辑器这个的话来创建自定义的调色板。那么这个在哪里呢？在工具菜单下面大家看一下，工具菜单下面有个调色板编辑器。打开调色板编辑器之后的话，第一个是创建自定义的调色板。那么在这个里面的话，有关于这个新建的文档的调色板，这边有个关于这个新建调色板新建新建调色板的时候的话，大家可以看一下会弹出这样的一个对话框，在里面的话输入这个文件名，我们可以输入一些文件的名称比如这个新建颜色新建颜色单击保存，对吧？这是关于这个新建新建调色板。所以说这个我们可以用这样的方式的话，可以把我们颜色进行保存一下的这是新建的是吧？我们重新新建的这了然后的话有个叫做这个添加颜色。我们编辑这个自定义调色板的时候的话，创建了自定义调色板之后的话，可以对它进行一些编辑或者一些添加颜色。添加颜色按钮的话，我们可以在这里面单击选择所需要的一个颜色，单击确定一下，那么这个颜色就到里面去了。它会显示颜色的名称 C4M100Y100K0 的是为印刷色的组件名称是吧？那么这就是我们第一个添加上去的一个颜色。编辑颜色什么意思呢？编辑颜色的话就是说在调色板编辑器对话框当中弹出的这个更改颜色的列表当中的话，我们可以在里面进行更换另外一种颜色，单击确定，把当年的颜色更换成另外一种颜色，对吧？这是对它进行这个更换把当前颜色进行更换掉。删除颜色选中之后的话，可以单击删除，把当前这个颜色给它删除掉删除掉，这是对它进行删除的好了，这边的话新建调色板打开，可以打开我们调色板是否更改一下调色板，我的调色板。那么这里面还有保存调色板以及调色板另存为这几样东西。在这个里面的话还有，这是文档调色板，我的调色板这是关于我的调色板，这是里面的话就是说我们自带的，就是说我们自带的一些调色板可以进行这个去调整一下的。这个当中的话大家可以去尝试一下关于调色板当中的一些颜色。当然的话在添加颜色当中的话，这个当中可以去选择默认的话颜色模式，就是模型是 CMYK 的，在这里面的话你也可以选择别的模式，比如说 RGB 的灰度的LAB 的，当然是自己选择。CMYK 它是基于这个印刷色，也就是说是打印的颜色的那么比如说是 RGB 的话，它是基于什么呢？基于这个电脑显示的只能是我们电脑显示的在这边的话跟大家去说了这个调色板编辑器调色板编辑器当中的话，刚刚已经跟大家说一下，比如说文档的调色板呢，我们可以添加某一些颜色是吧？调色板添加某一些颜色，单击确定一下，你可以添加随意的一种颜色，对吧？这边的话这个可以自己去尝试一下印刷色或者是专色，这个当前的话是视为这个专色的还有关于这些，那么大家的话可以去尝试一下。如果说我们在这个按住这边有个东西，按住 Shift 键或者说这个 Ctrl 键，在颜色的选择区域中单击，可以选取多个连续排列或不连续的一个颜色。
如果说在单击删除颜色按钮之后的话，程序刚刚的话会出现关于那个他说这个你是否要这个删除这个颜色是吧？单击是的话可删除，不勾选的话，有个这再次的话，比如说这边的话有个删除，再次显示对话框，你勾选的话就以后删除的话就不会出现这样的一个对话框啊。我们来看一下，在这个当中的话还有东西，将颜色排序，在展开的这个里面，我们可以选择我们需要的这个排列的一个方式啊，使颜色选择区当中颜色按照指定的方式进行排序的啊。我们这边只有一个啊，还有一个关于重置调色板，单击一下，这是文档调色板啊，重置调色板啊，可以进行重置我们的调色板，把当前的调色板可以重新调整一下，重置就是当前这样的一个效果啊。那么还有关于什么呢？就是说这个名称，所谓的名称在这边的话，只是我们颜色的一个名称。当然这个里面的话，你可以去自己定啊，把它当成定的。这么组件的话，就是我们当前这个组件的一个颜色了啊。好了，这边的话差不多给大家去说了一下关于这个里面的一些颜色啊。那么希望大家的话能够去理解，很好的去理解一下啊，颜色、文档调色、新建颜色。文档色是当前的一些文档色彩，当然你也可以通过后期的添加啊，这是关于文档调色的是吧？文档，这是关于文档的啊，调色库啊，印刷专色Cinema Kit， 我们看一下调色库的当中默认调色板，大家确定一下默认调色板，这是刚刚的调色板啊。如果说你要在这里面选择的话，像添加颜色啊，比如说这是目前文档呢，我们可以去选择一种默认的调色板这是默认的 RGB 的调色板好，这边的话我就不再多说了啊，这个我们来关闭一下。接下来的话我要跟大家说另外一个东西，就是说关于我们 CTR 软件追求一个对象填充的颜色。那么在左边工具箱当中的话，有一个关于这个填充的一个填充工具。填充工具的话是针对一个对象就来进行填充一些图样或者说颜色的。第一个，我们可以在这个里面去绘制一些图形出来，对吧？绘制一个图形出来。那么绘制的图形的话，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图形的话中间是空的空白的，就是说没有任何东西的。那么我们可以通过左边工具箱这个填充工具里面的均匀填充那么所谓的均匀填充是对对象填充单一的颜色，我选了一个颜色只能填充单一的颜色那么我们可以对它进行自由的调整，比如说从上到下是属于这个色相的颜色的色相，比如说我们所看到的它这里衣服是红色的，那么统称为红色的这个大概的红色的红色的。那么使用调色板的话，我们这边的话可以看到选择一种颜色，单击确定一下，那么当前这个对象的话被我们填充的一个颜色那么还可以呢，就是说通过我们在软件右边的这个调色板里面是默认的 Cinema Kit 的调色板，可以鼠标左键单击随便一种颜色或者说在我们下面已有的颜色，因为我刚刚在设定这个调色板编辑器的时候呢，已经有一些颜色在里面了，可以在这里面也可以选择我们刚刚已有的一些颜色进行单击确定填充上面这个的话也是其中的一个方法如果说在这个当中我们内部不想要颜色，那你的鼠标移动到右边调色板的叉叉，或者说左边的这个叉叉，鼠标左键单击一下，那么它内部的颜色将会取消，也就是说这个没有了那么均匀填充的话，想必各位学员的话应该有所了解那么一般来说，我们选择这个，如果说你没有一个具体数值的话，可以通过在这里面可以把它展开。展开之后的话，可以选择里面的一些颜色它会有颜色数值 C0M40 显蓝光子的，对吧？
但如果说你有精确数值的话，最好在这个里面进行调整啊。在右边的这些颜色当中的话，我们除了选择这些颜色之外，还可以选择一个颜色，就是说你选中其中一个颜色，比如说青色的，按着鼠标左键不要松开，会弹出青色所相近的一些颜色，单击一下，对吧？如果说你想要的这个颜色数值有个，就是说有个具体的颜色数值，打个比方跟大家说一下啊。选择这个 CMYK 的，那么在 CMYK 当中的话，我们可以选择一个，比如说青色的为多少，品红色的 C 为青色 ，M 为品红色的 ，Y 为黄色的 ，K 为黑色的。那么一些数值，你知道一些数值，那么可以根据数值进行调整啊，可以单击确定。这个的话也是通过一个方法。那么在新的咱们这个 CDR 插入当中的话，增加另外一个功能，就是说可以通过我们鼠标移动的别的地方的话，可以吸管吸取我们的颜色，但是吸取的话只能吸取我们绘图窗口之内的绘图窗口之内的颜色。比如说我们这边的话吸取这样的一个颜色，你看直接的话确定，这个的话是新的啊。那么我们再来看一下，在均匀填充当中，我们继续来看啊。均匀填充当中的话，它有个关于这个模型。所谓的模型的话，是用于这个选择颜色模式的哪种颜色模式灰度的，它就这样的注射色对吧HSB 这个 LAB 的YIQ 的 CMY 的CMYK 的 CMYK 一般来说是我们默认的这个颜色，也是我们这个打印的，因为我们 CDR 软件做出的作品的话都是用来这个印刷输出打印的啊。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在这个当中关于一个叫做这个色度。什么叫做这个色度呢？色度的话是用于决定显示颜色范围及颜色之间的一个关系的显示颜色范围及颜色之间的一个关系的。我们要看什么呢？看混合器里面在混合器里面有的。在混合器当中的话，这是模型第一个混合器调色板，这里面都有颜色模型对吧？第二个叫做色度，刚刚说的色度的话，它是它的一个范围关系的目前的话它是五角形的主色调的，当前这个主色调可以选择。那么如果说是补充色，那么对应的你可以看到对应的补充色是什么颜色互补的颜色三角形一的，这是关于三角形一的三角形二的，那么就是这样的一个三角形，你可以拖动还有关于这个矩形的，当然这个的话你也可以调整，你旋转一下。那么最后一个就是五角星的，大家看一下是吧？就这样的也可以，你这样可以这样去调整。这是关于一个色度的。那么还有一个叫做变化五角星的这边有个变化的话可以决定颜色表的一个显示的一个色度。比如说目前的话是调亮的，就是在上面当中从这个颜色慢慢的渐变到就是说色度的变亮的是吧？调亮的。还有一个无就是没有的，只有一个那么还有这个冷色调的，这个颜色偏向于冷色调的。调暖变成暖色调的，那么调暗调亮，降低饱和度它默认的是这个关于这个调亮的。所以说从这个里面的话，大概能够让大家去了解。还有关于下面的一个叫做大小，什么叫大小呢？所谓大小的话，用于决定这个设置颜色表的一个列数。比如说目前的话，从左到右一共20个，我们可以减少一点，只剩一个了。那么大家可以通过这样的方式，这是关于这个大小的在这边这个我们这里看关于这个调色板关于当前这个调色板的调色板当中的话，在这个选项当中的话，提供了固定调色板的一个类型。我们可以展开调色板库调色板库中的颜色是不能编辑的，所以说它显示一个静止符号调色板库里面它提供了众多的一些颜色，
比如说有关于专色，我们可以展开关于专色的一些颜色啊，还有关于这个印刷色的一些颜色。在印刷色颜色当中的话，比如说这个 CMYK 的、潘通色的、RGB 的，那么 LAB 的，那么几种啊标准色。当然的话，在这个当中的话，在 CMYK 当中的话，它关于比如说万圣节的颜色啊，或者伪装的颜色呀、午夜的颜色呀，彩色蜡笔的，那么这样的话，它都提供了从上到下，大家可以看到从上到下的话都有。当然的话，你们可以去自己选择，颜色的话是比较丰富的，是吧？在这边颜色比较丰富，你们可以随时去选择啊。好了，这边的话，如果说在这里面我们注意看另外一个其实在这个里面当中调色板还有专色256级灰度阶梯，这个的话是256级，从上到下是256级阶梯的灰度的默认的灰度百分比，默认的 CMYK， 当然我们默认的这是我们默认颜色也是我们这个软件右边调色板当中的话默认的这个 CMYK 的一个颜色。那么刚刚跟大家介绍了一遍之后的话，各位的话应该能够有所了解比如说潘通色当中的一些潘通色，对吧？好了，这个是跟大家去介绍的一些颜色那么希望大家的话能够去好好的去把这些颜色多尝试一下，有这个认识，大家一个了解。你看视频只是看，但是如果说你真正的去做的话，那么就不一样的印象就更加深刻了